寒冬中的早晨， 大坑2号步道到5号步道 温度应该是8度， 山顶是10度。 金色的花海，日不见太阳的暖，也不见月光的蓝，难得一见的云海，不得不选择寒冷的开始，留下只有遗憾。命运的安排，随手自然的逻辑。 谁都无法解谜底，哦，远离家乡不生唏嘘，幻化成秋叶，而我却像落叶归根，坠在你心间，几分忧郁，几分孤单，都心甘情愿。 最好的云海，在大坑到山顶，可以看到台中市消失在云海里。